أعوذ بالله من الشيطان الرجيم بسم الله الرحمن الرحيم الحمد لله والصلاة والسلام على رسول الله سيدنا ونبينا وحبيبنا محمد مصطفى صلى الله عليه وعلى آله وأصحابه أجمعين وبعد 尊敬的穆斯林兄弟姐妹们 بارك الله فيكم وفي أهلكم وفي أموالكم الحمد لله السلام على من تبع الهدى 愿阿拉苏巴纳瓦塔拉的平安是在一些跟随了正道的人们上。祈求真主苏巴纳瓦塔拉给我们降下吉庆，我们的家庭里降下吉庆，我们的财产及所有的一切上降下巴拉卡吉庆。共同学习的话题是关于أقيموا الصلاة وآتوا الزكاة وآتوا الزكاة 这一段，也就是你们当交还 zakat。 尊敬的穆斯林兄弟姐妹们，阿拉苏巴纳瓦塔拉在古兰经中说 أقيموا الصلاة وآتوا الزكاة， 你们当履行拜功，你们当交纳前课，这是阿拉胡苏巴纳瓦塔拉给我们的命令。有些人就问我在拉姆达的月份关于出施舍品或者 zakat ushur fitr 这些钱财有什么样的回赐 sawab， 阿拉苏巴纳瓦塔拉在经典中怎么命令我们给我们怎么教导。下面我们先学习怎么命令我们给我们怎么教导。下面我们先学习一些经文。قال الله تعالى في القرآن الكريم في سورة التوبة 逃白当中 Allah سبحانه وتعالى 这样说到了 بسم الله الرحمن الرحيم إنما الصدقات للفقراء والمساكين والعاملين عليها والمؤلفة قلوبهم وفي الرقاب والغارمين وفي سبيل الله وابن السبيل فريضة من الله والله عليم حكيم صدق الله العظيم。 这节经文是 Allah subhanahu wa ta'ala 把施舍前科 sadaqa 一切的 sadaqa 应当归属的一些人们是8种人。 Allah subhanahu wa ta'ala zakat ushuri 这个所有的施舍品应当只归于一些的贫穷人 fuqara 贫穷者 wal masakin 赤贫者miskin 贫穷者赤贫者 wal amilin alayha 管理政务者专门收集这个 zakat 的这样的人，什么工作都没做，就只做一样工作收集所有穆斯林的这个zakat 这样的管理政务者，而且管账的这样的会计，专门投身于这个收集这个所有的这个sadaqat， 也就是呢zakat呀专门这个地方。这是穆斯林国家的，或者是有些清真寺里专门有设置这样的人也可以。والمؤلفة قلوبهم 心灵被团结的，他们的心被团结的，联合心灵的，这是在伊斯兰初期或者加入伊斯兰的人们在伊斯兰的初期的时候，伊斯兰弱势的时候进来的人呢，给他们给一件 zakat。 وفي الرقاب 为了赎身的奴隶，在那个奴隶时代有赎身的那样的奴隶。والغارمين 不能还债务的，负债累累的这样的人。وفي سبيل الله 这几种人为真主的道路而专为的真主的道路而奋斗的人。
وابن السبيل旅途中的贫穷者，路上的孩子，就是离家的孩子没有路费了，路途这个贫穷了，在家里也有财产，但是呢没办法收集到的这样的人。faridatan min Allah， 这是 Allah subhanahu wa ta'ala 的定制。 Allah ta'ala 是全知的，是彻知的全知的，是彻知的。这是把 Zakat Ushuri 所出的相应的对象。8种人，贫穷者就是穷人，达不到满贯的这样的就叫穷人。赤贫者一贫如洗，什么都没有什么都。第2种是就是达不到满贯的，算起来穷人。第3种管理政务。第4种心被团结。第5种无力赎身者。第6种不能还债者。第7种为主导工作者。第8种途中穷困者。尊敬的穆斯林同胞们，这是 Zakat 相出的一些对象。Allah subhanahu wa ta'ala 这样说了，我们按照时代不同，背景不一样，总的一句话，这个 Zakat 是出自于富人，用之于穷人，取之于富人，用之于贫穷的人们，需要的人们，必须要接受 Zakat， 要有这个接受的条件。无论是谁他有资格接受 Zakat 的话，这个除了会脱去这个出 Zakat 人的这个担子。如果是出 Zakat 的这个人给的这个对象是不能接受 Zakat 的这些人，不能再接受 Zakat， 也就除了这8种人以外的人不能接受 Zakat 的话，那么他给了的时候，他的这个 Farada 真主的这个命令，真主的这个规定的这个 Zakat 或者 Ushuri 这些呢都不能脱取。Ushuri 就是呢这个什么意思呢？ Ushuri 就是家里的农产品呀，或者牛羊呀农产品里面的这叫 Ushuri，牛羊驼里面都有 Zakat，金钱里面的 Zakat，矿物里面金子银子多余的豪宅车子房子多余的它都是有Zakat的。做房子多余的它都是有Zakat的。做生意的这个钱更要出Zakat，多余的钱。这个Zakat主要就是这8种人要接受的。那么这8种人的任何一种，只要达到了这个条件接受 Zakat 的这个条件的时候，给他们给。那这是谁的命令呢？这是真主的命令。Allah Ta'ala说aqimus salat wa atu zakat， 你们做礼拜，紧接着说你们就交换 Zakat， 做了连接词。aqimus salat wa atu zakat， 连接了礼拜跟这个 Zakat 相提并论，说明同等重要。在安拉的使者送了穆罕默德上归真之后，这个阿布贝克的孙迪克作为第一任哈里发拉苏鲁拉安拉的使者送了的代理者，第一任哈里发，他在那个时代就把艾格姆斯拉特瓦从zakat连在一起了。做礼拜不交zakat，哪怕少交1根针，他也要用战争的方式把它讨回来。在那个世界安拉的使者送了归真之后，阿布贝克的孙弟给做了一件这原则的事情，以至于将当时的所有的穆斯林呢才联合起来了，才让那些卡菲尔们或者是伊斯兰的敌人们对伊斯兰们想要瓦解或者是来攻打，或者穆斯林当中的一些伪信士们徘徊不定犹豫不决的那些人们，都给了个定性让他们知道伊斯兰教们
是年利灾克超五大功修组成的，缺一不可。跟我们说了，瓦通扎卡，你们当交做礼拜，你们交在卡去，礼拜是叫我们的柱子，在卡去，它就是一个盾牌，在卡去，它跟这个柱子呢是相提并论的。所以当今的伊斯兰姆时代里面，现在这个时代，我们信仰伊斯兰姆教我们的所有的人们应当出在卡起，必须要出，它是注明它真主的规定，圣人撒拉拉尔萨拉们的圣教的捍卫者们，圣教的规定。所以尊敬的穆斯林兄弟姐妹们，这个在卡起是非常重要的。我们在这个世界里面活在我塔尔拉造化的大地上，要听从阿拉塔尔拉的命令，跟随使者穆罕默德撒拉拉们的教诲。使者撒拉拉们要告诉我们，布尼耶利斯拉姆阿拉罕姆，شهادة أن لا إله إلا الله وأن محمد رسول الله إقامة الصلاة وإيتاء الزكاة وصوم رمضان وحج البيت من استطاع إليه سبيلا。伊斯兰被建立在5件基础上，基础年利灾克超这是呢主道的5大功修。我们在上一次的学习当中已经讲过了，这次我们专题讲的是在卡奇的款项，这个施舍的款项我们再来学习一下阿拉苏巴哈纳瓦塔拉在苏拉图阿里伊姆兰的家属当中详详细细的给我们讲到了关于这个在卡奇关于这个施舍方面的话。首先在这个伊姆兰的家属当中，阿拉苏巴哈纳瓦塔拉在133节中这样讲到：الذين ينفقون في السراء والضراء والكاظمين الغيظ والعافين عن الناس والله يحب المحسنين。敬畏的人们是这样的人，在康乐的时候施舍，在艰难的时候呢也能施舍也会施舍，且能易怒又能恕人。安拉是喜爱行善的人。他们这些人的目的是什么呢？阿拉塔拉前面的经文中说وَسَارِعُوا إِلَى مَغْفِرَةٍ مِنْ رَبِّكُمْ وَجَنَّةٍ أَرْضُهَا السَّمَاوَاتُ وَالْأَرْضُ أُعِدَّتْ لِلْمُتَّقِينَ。你们当奔向于来自你们养主的饶恕和他的宽度是诸天和大地的那个天堂，以天地同宽的那个天堂为一些敬畏者们预备好了。所以这些敬畏者们，他们不单单是遵从了主命的施舍，他们还做了很多复工的施舍。那些人们是他们在康乐时施舍，在富裕的时候施舍，在艰难的时候也施舍，贫穷的时候还会施舍，又能治下怒气易怒，又能原谅人类。阿拉塔拉是喜爱行善的人。这是阿拉苏巴哈纳瓦塔拉在苏拉图阿里伊姆兰的章节里给我们讲到的这样的高贵的人们，敬畏真主的人们才是施舍的人。ألف لام ميم ذلك الكتاب لا ريب فيه。ألف لام敬畏者们الذين يؤمنون بالغيب ويقيمون الصلاة ومما رزقناهم ينفقون。那些敬畏者们是什么样的呢？他们确信有选الذين يؤمنون بالغيب الذين يؤمنون بالغيب ويقيمون الصلاة。他们履行拜功ومما رزقناهم ينفقون。并且呢他们会施舍我真主苏巴哈纳瓦塔拉给他们所赐录的一切佳美品。他们遵从真主的命令我们的所有的一切钱财不是我们自己有能力来挣来的，是真主苏巴哈纳瓦塔拉，是安拉苏巴哈纳瓦塔拉给我们的，给予我们的。我们把这个事情呢都要分清楚，我们施舍是从我们的安拉苏巴哈纳瓦塔拉给我们恩赐的当中施舍富余品，是真主给我们规定的，是施舍富余品，
是真主给我们规定的，是这样，为了感谢真主，为了培养我们的敬畏。阿拉苏巴纳瓦塔拉紧接着给我们打了个例子说，苏拉图巴格尔，苏拉图巴格尔中黄牛章中，阿拉苏巴纳瓦塔拉整大片的讲到了第261节，Bismillahirrahmanirrahim， مثل الذين ينفقون أموالهم في سبيل الله كمثل حبة أنبتت 7 سنابل في كل سنبلة 100 حبة والله يضاعف لمن يشاء والله واسع عليم。他们为了真主的道路，施舍花费他们一切财产的那些人的例子，好像是譬如一个农夫播下了一粒谷种，一个籽粒，它生长出了7个穗子，每个穗呢又结出100颗谷粒。阿拉苏巴哈纳瓦塔拉加倍的报酬他所抑郁的人，阿拉是宽大的，是全知的。紧接着经文中，阿拉说 الذين ينفقون أموالهم في سبيل الله ثم لا يتبعون ما أنفقوا منا ولا أذى لهم أجرهم عند ربهم ولا خوف عليهم ولا هم يحزنون。 那些人们是他们为了真主的道路施舍他们的一些财产，然后他们施舍之后不会施惠于这个受施的人，也不会伤害受施的人。这样的人他们会享受到他们的养主那里他们的报酬，他们将来既不害怕，他们也不会忧愁。قول معروف ومغفرة خير من صدقة يتبعها أذى والله غني حليم。 话和饶恕他们的纠缠要比他给他跟随这个伤害的那些施舍品更好。阿拉当然是无求的，是至睿的。这些经文阿拉苏巴纳瓦塔拉给我们讲到的是，你给一些祈祷的人们那些穷人们施舍了一件财物，真主给我们赐予的那些金钱们出来再卡起，然后你又在那里说三道四，这样的人他还不如说一些好话，给那些要饭的那些人们来了，要钱的那些弱势穷奇们祈祷者来了，给他们还不如说一些好话，或者是原谅一下他们对我们的打扰，都比那个给他们伤害的那个施舍更要好。阿拉当然是无求的，是至睿的嘛。يا أيها الذين آمنوا لا تبطلوا صدقاتكم بالمن والأذى كالذي ينفق ماله رئاء الناس ولا يؤمن بالله الآخر فمثله كمثل صفوان عليه تراب فأصابه وابل فتركه صلدا لا يقدرون على شيء مما كسبوا والله لا يهدي القوم الكافرين。 他们归信了真主的那些人们你们不要施惠受施的人和损害他，而是你们的施舍变为无效，犹如为沽名而施舍财产，并且不信阿拉胡塔尔拉和后世的人一样。他譬如一个光滑的石头，上面铺上一层浮土，一阵大雨过后使它变得又硬又滑，他们不能获得他们所施舍的任何报酬。阿拉是不引导不信道的民众的。阿拉胡塔尔拉紧接着又说ومثل الذين ينفقون أموالهم ابتغاء مرضات الله وتثبيتا من أنفسهم كمثل جنة بربوة أصابها وابل فأتت أكلها والله بما تعملون بصير。 施舍财产以求安拉的喜悦，并且确信自身喜玛尼自身的信仰的人，譬如高原上的原圃，他得大雨便加倍结实，果实呢加倍的结实，硕果累累。如果不得到大雨，小雨也足以滋润它。阿拉胡是明察你们的行为的。阿拉苏巴纳瓦塔拉说完这个话的时候，又给我们做了提醒。阿拉塔拉就说أيود أحدكم أن تكون له جنة من نخيل وأعناب تجري من تحتها الأنهار له فيها من كل الثمرات وأصابه الكبر وله ذرية ضعفاء فأصابها إعصار فيه نار فاحترقت كذلك يبين الله لكم الآيات لعلكم تتفكرون。 Allah subhanahu wa ta'ala 给我们 يبين الله لكم الآيات لعلكم تتفكرون。
阿拉苏布哈纳瓦塔拉给我们提醒着说，你们中有谁喜欢自己有一个种满海藻和葡萄，夏林诸河，能出产很多果实的园圃，在自己已经老迈而儿女还是弱小的时候，遭遇家伙的旋风，把自己的园圃烧毁无疑呢？阿拉胡为你们这样阐明许多迹象，以便你们思维呀。莫名啊！يا أيها الذين آمنوا أنفقوا من طيبات ما كسبتم ومما أخرجنا لكم من الأرض ولا تيمموا الخبيث منه تنفقوا ولستم بآخذيه إلا أن تغمضوا فيه واعلموا أن الله غني حميد 信仰真主的人们啊，你们当分舍自己所获得的美品和我真主苏巴哈纳瓦塔拉为你们从地下出产的物品，你们不要摘取那除非闭着眼睛连你们自己也不愿意接受的劣质物品用于施舍自己把好的留下，把坏的都给别人施舍了。像这样的人们，你们不要这样做，自己闭下眼睛都不愿意得的东西，劣质品，不要用这样的施舍。你们当知道，阿拉胡是知足的，是可颂的这样做的人是什么样的人？害怕贫穷的那些人们，害怕贫穷的人是心穷的，真正的贫穷是心灵的贫穷，财多不算富，心富才是富。那么贫穷是什么样的所致呢？是我们奈夫海瓦还有恶魔把我们的心灵封锁。阿拉塔拉紧接着说：“الشيطان يعدكم الفقر ويأمركم بالفحشاء والله يعدكم مغفرة منه وفضلا والله واسع عليم。”阿拉塔拉说，这个塞团呢，以贫穷恐吓你们，以丑事来命令你们，而阿拉苏巴纳瓦塔拉却允许你们的是舍有饶恕和恩惠。阿拉塔拉是宽大的，是全知的讲到了这样，阿拉苏巴纳瓦塔拉的言辞确实很有智慧的但是阿拉塔拉把这些智慧会赐给那些清心灵明亮的人，愿意接受教诲的人，愿意听取教训的人。阿拉塔拉说：“يُؤْتِي الْحِكْمَةَ مَنْ يَشَاءُ وَمَنْ يُؤْتَ الْحِكْمَةَ فَقَدْ أُوتِيَ خَيْرًا كَثِيرًا。”阿拉塔拉他以智慧恩赐给他所依据的人，凡是他禀赋到智慧的那个人，并获得到真主苏巴纳瓦塔拉的智慧的人，确实他已经获得了许多福利了。只有理智的人们才能觉悟这样的话。阿拉苏巴纳瓦塔拉紧接着也这样说：“وما أنفقتم من نفقة أو نذرتم من نذر فإن الله يعلمه وما للظالمين من أنصار。”你们所花费的任何花费品，或者你们所发的誓愿，阿拉苏巴哈纳瓦塔拉是全知他的。对于所有的不义的人们，绝没有任何的助手，没有任何的援助者。我们所施舍的任何东西阿拉塔拉都是全知的，阿拉塔拉都是全知的不要说我们做了个悄悄的做了施舍了，我们这个施舍可能没有作用，人们都没看见，我不愿意施舍，我在人面前施舍，为了沽名钓誉这样施舍，那么须知阿拉塔拉是全知的。如果为了沽名钓誉而施舍，或者是施舍之后对那些人觉得我给你有恩了，我给你施惠了给他施惠，觉得我是有恩于你的，你应当报答我。在董牙上，如果他报答我们了，我们的念切，我们的心里的想法举意也是为了董牙这个世界得到回报，为了沽名钓誉，那么在后世里我们没有任何的福分，我们没有任何的报酬，因为阿拉塔拉不会接受那些沽名钓誉而施舍的人们，阿拉塔拉也不会接受那些为了沽名钓誉而行善的人们。阿拉塔拉紧接着说：“إن تبدوا الصدقات فنعما هي وإن تخفوها إن تبدوا الصدقات فنعما هي
وإن تخفوها وتؤتوها الفقراء فهو خير لكم ويكفر عنكم من سيئاتكم والله بما تعملون خبير。Allah subhanahu wa ta'ala 说，如果你们公开的施舍，这是很好的啊。出算在卡期，为了发扬真主的主名，给大家提醒，心里没有拘疑，有这个心里没有拘疑，是为了沽名钓誉，这样公开施舍是很好的。如果你们秘密的施舍给平民，这对于你们是更好的。你们悄悄的把这些钱财给别人是更好的。这样秘密的施舍能消除你们的一部分罪恶。安拉他俩是撤止你们的行为的。秘密的施舍能消除真主Subhanahu wa ta'ala的恼怒啊！安拉Subhanahu wa ta'ala给我们的使者穆罕默德sallallahu alaihi wasallam也这样说到了وما تنفقوا من خير فلأنفسكم وما تنفقون إلا ابتغاء وجه الله وما تنفقوا من خير يوفى إليكم وأنتم لا تظلمون。引导他们不是你使者的责任，但是安拉会是他把他所意义的那个人引导。我们的使者穆罕默德sallallahu alaihi wasallam真主派遣给全人类的，他只有传达的责任。我们每个人后辈的跟随使者穆罕默德sallallahu alaihi wasallam的欧麦真主的仆人们，只是一个明白的七圣传达者，七主扬法，七圣传道，传扬伊斯兰真理的人们。我们没有强迫，我们也没有责任来引导哪个人们。安拉塔拉才是真正的引导人。安拉塔拉的仆人们，安拉愿意引导就愿意引导谁，安拉不愿意引导是谁迷路，那是安拉塔拉的权利。所以我们只是一个传达者。安拉当然紧接着说，你们所施舍的任何的好东西都是为你们自身而施舍的不要认为我们施舍了一些财产，除了在卡去给那些穷人们给那些念经人们给了给那些弱势穷亲们给了我们都是为了他们吧。如果是我们为了他们而施舍的话，那么我们的这个施舍就没有太大的意义但是我们施舍最根结就是为了把我们自身在后世里那以人和石头为燃料的火焰中拯救，能获得真主塔尔拉的喜悦，为我们自身而施舍的。为了给自己留个后路为我们的明天而准备多的盘费你们施舍应当只为的真主的喜悦，寻求真主的喜悦而施舍，但这些施舍是为了我们自身的后世能清算为了我们自身而好。你们所施舍的任何的美物他胡达塔拉阿拉苏巴哈纳沃塔拉都会给你们完全的回报，而你们也不会受到任何的亏枉。阿拉苏巴哈纳沃塔拉紧接着说للفقراء الذين أحصروا في سبيل الله لا يستطيعون ضربا في الأرض يحسبهم الجاهل أغنياء من التعفف تعرفهم بسيماهم لا يسألون الناس إلحافا وما تنفقوا من خير فإن الله به عليم الذين ينفقون أموالهم بالليل والنهار سرا وعلانية فلهم أجرهم عند ربهم ولا خوف عليهم ولا هم يحزنون 施舍品还应当归那些人们，那些平民们。怎么样的叫平民呢？他们为了真主的道路献身于主道，他们不能够到远方去谋生，他们专业的研究古兰经圣训，专业的学习古兰经，为了教我们知识研究经典的人些学习的阿訇和穆塔尔的学生们，为了教我们孜孜不倦而学习的那些人们，不明他们真相的人以为他们是富足的，因为他们不肯向人祈祷你从他们的外表，从他们的那个仪表就可以认识他们的，他们其实是很贫穷的他们不会节节不休的向人祈祷他们身上穿的很多衣服都是别人施舍来的他都每一个人很多的阿訇们，他们所穿的衣服都是别人死人的衣服，说真的是这样的。或者是别人看的阿訇们，有些阿訇很可怜，给把自己很多衣服都是
别人施舍过来的。阿訇们或者是为主道奋斗的一些兄弟们，专为的真主的而学习的学生们那们，他们专门在清真寺里坐着，为了祈求真主他来的喜悦，获得真正的知识。他们穿的那衣服不是死人的衣服，就是别人给的，没有买过像样的一件大家的衣服，没有穿这样的，这就是现实真实例子。阿拉苏帕纳瓦达拉说，你通过他们的仪表可以认识他们，他们不会像人们喋喋不休的乞讨，像这里要一口饭，那里要一口饭，不是这样的乞丐，他们不像人们要。你们所施舍的任何美物，阿拉胡却是全知的，不分昼夜，不计银钱，施舍不计银钱，施舍财物的人们，将在他们的真主的那里受到报酬，他们将来没有恐惧，他们也不忧愁。尊敬的穆斯林兄弟姐妹们，当我们的施舍是为了阿拉塔拉的喜悦，当我们所行的任何的善功，当我们学习的知识，当我们获得了阿拉苏帕纳瓦塔拉健康的身体，我们有力量，我们为了真主苏帕纳瓦塔拉所干的任何的善功，我们所做的任何的美事，我们施舍的任何的美物，阿拉苏帕纳瓦塔拉就会完全无量的回报给我们的。我们就好像为了阿拉塔拉借了善债一样，我为了真主塔拉这样行善的时候，阿拉塔拉会加倍的给我们还的。不是说阿拉是贫穷的，阿拉是富足的，但是阿拉塔拉把那些为了真主塔拉的道路把那些为了真主塔拉的道路非塞贝利亚而奋斗的一些穆斯林的兄弟姐妹们，男女老少们，真主的一些的弱势的仆人们，真主的仆民们，善良的兄弟姐妹们，给这样的报答，就像借了个债务一样，阿拉苏帕纳瓦塔拉给加倍的回报，就好像为真主塔拉施舍了一块钱，真主苏帕纳瓦塔拉就会把它调养，一直就调养成就像个大山一样，像个小马驹慢慢的调养成就像大山一样的那么大。到后世里，我们的善称盘种的人将会在满意的地方，就是天堂。我们的善的称盘轻的人，我们的恶的称盘重的人，将会在毁灭坑中。你怎能知道毁灭坑里有什么？是有燃着的烈火，是阿拉苏帕纳瓦塔拉的恼怒下而进入火。尊敬的穆斯林同胞们，当我们有一些阿拉苏巴纳瓦塔拉给我们赐予的恩典的时候，我们应当把恩典发扬。阿拉塔拉在那一日一定由于恩泽而受到我们审问我们。那一日，苏麦莱图斯艾鲁内要美在哪里哪里？那一天你们必定由于恩泽而受到真主的审问的。阿拉苏巴纳瓦塔拉审问的时候，我们该怎么回答？呀呀，来自那么多塔古拉，我的腾苏的松马卡达马里嘎达，他们归顺了真主的那些人嘛，让每个人，你们当敬畏真主，让每个人都考虑一下，思考一下，为他的明天准备了什么。那以前每个人都为自己而自顾不暇，从他的父亲要么也菲鲁马鲁米纳黑，我umbihi我abihi我صاحبتي我bani。لكل امرئ منهم يومئذ شأن يغنيه لكل امرئ منهم يومئذ شأن يغنيه。那以前每个人都将同自己的兄弟、自己的母亲、自己的父亲、自己的儿女、自己的这个配偶自己的这个妻子、自己最爱的这个伙伴那里都要逃跑，因为自顾不暇。那以前父亲对儿子没有鄙夷，儿子对父亲也没有鄙夷。那我们当警方那以人和石头为燃料的火炬吧，让我们自身和我们的家人们当防备那以人和石头为燃料的火炬吧。当我们施舍了的时候，我们拿出了1块钱，我们给家里施舍了，我们给穷人施舍了，我们为了一些为主道的弟兄们施舍了。那么普通的萨达嘎基本的施舍呢，萨达嘎呢，这个施舍的这1块钱要比普通的施舍
来算的话，家里施舍的这1块钱要强过给其他的人施舍的这个1块钱。但是zakat这是我们每一个人钱财里面的清洁的东西，就像是人身上的这个骨架，就像人身上的这个骨架一样，只有这个除了zakat才能把我们的金钱呢用干净。在末日Allah subhanahu wa ta'ala 要询问我们的是你的金钱用在哪里，来自于哪里，将用在了哪里。Allah ta'ala 这样问我们，询问我们的。我们的青春用在哪里了，我们的活的这个年龄用在哪里了，我们的知识用在哪里了， Allah subhanahu wa ta'ala 用在哪里了， Allah subhanahu wa ta'ala 都要在我们进入坟墓的那一刻， Allah subhanahu wa ta'ala 要询问那一天我们准备了什么。尊敬的穆斯林兄弟姐妹们，我们应当给我们的父母亲们多孝顺，应当给父母亲花费施舍孝敬，要给那些弱势穷亲们施舍要给那些乞丐平民们施舍。普通的施舍们都会给任何人施舍，因为这是太刀儿的施舍。乳民的施舍只给那些Allah ta'ala 归敬的那些8种人施舍，在其他的普通的这个施舍们，太刀儿复工的施舍呢，我们给施舍给任何的需要的人们最大的塞瓦布还是给家里做的那1块钱的施舍。希望我们的兄弟姐妹们听了我们今天的演讲，今天的学习之后，明白一个道理，我们所行的任何善功，施舍的每1块钱，我们所做的任何的善功，只应当为了寻求Allah ta'ala的喜悦，不能有任何的沽名钓誉，或者是给别人施惠给别人显现出自己有多慷慨我们应当秘密的施舍，不要伤害那些受施的人们。这样的时候，我们会获得今后2世的幸福。当我们有了正确的伊玛尼，我们听了真主的话，做了礼拜，施舍了前课，在这个中国的拉姆达的月份，我们封了真主塔了，归尽我们的斋戒我们有能力的时候，我们朝觐了千法，我们孝敬了父母，我们接续了骨肉，我们检查了身上的衣服洗了大小净洗好了，我们对所有的真主塔来的被造物，我们的亲朋好友们对他们给了善言，我们爱人如己，我们爱被造物犹如爱自己一样，爱自己的肢体一样，我们的亲朋好友们对他们给了善言，我们爱人如己，我们爱被造物犹如爱自己一样，爱自己的肢体一样，我们团结一致，我们跟随阿拉塔尔尊贵的使者穆罕默德sallallahu alaihi wasallam的步伐，我们听从了真主塔尔的话，遵循了古兰经圣训，我们就这样永远不会走黑路。如果我们永远这样做了的时候，天堂必为我们的归宿。那一天我们当争先行善吧，我们争先行善走向那与天际同宽的乐园吧。那个乐园是为我们所有敬畏真主的仆人们而预备好的。Allah subhanahu wa ta'ala 是公道的， Allah subhanahu wa ta'ala 说实了，伟大的穆罕默德sallallahu alaihi wasallam 说实了。尊敬的穆斯林兄弟们，为Allah ta'ala的喜悦，为了捍卫伊斯兰教门，为了我们后世里能得的脱离进入Allah ta'ala的